呢一個單元你自己除咗呢一幕之外，有咩特別難忘嘅位啊？這個單元呢，其實我覺得我在咁發證咁多集入面呢，我真的設計比較多的，因為這個單元其實即交代我跟關楚耀嗰個感情的發展的篇幅是很有限，我們要在見面幾次之後就已經要產生一個很深的愛意，所以我覺得這個位置我們兩個都覺得很頭痛，怎樣可以在這麼 短短幾次見面就 build up 到去那個位置呢？反而呢，我們在這裡的設計是比較多，也是真的很深刻的，因為感情的培養其實有時你真的靠眼神啊，少少肢體動作去做的嘛，那這個我覺得更加高難度了，比起最後那場戲，還有我覺得大家去到那個場口可以有這麼深的共鳴或者是代入到我的角色，其實都是因為我們前面鋪得到那個情感，所以我覺得要整個單元去看，覺得個劇本寫得很好，大家那個其他的譬如死者那些屍體的陳設啊，各樣美術道具都做得很好，才會有這個效果。你自己會不會留意網民你網上面對套劇的評價或者對你的評價？都有提到一些的。有沒有什麼特別的你深刻的？特別深刻他們有說要拿走個瓶子啊，不行的，會穿了一些 setting 的，因為我們其實呢，為了即我們那個解剖床很冷，我們是有做一些保護演員的措施，譬如有些暖爐啦，會有些煎在個底啦，因為真的太冷了，是冷到一咳機就會打曬冷震咁樣，咁所以我們為了可以做即一日的拍攝咧，想去順利進行，大家又冇病啦，係即盡可能去保暖咯，咁所以有些嘅設計你都要防止那些穿崩噶嘛。所以覺得大家好可愛咯，喺嗰啲位，同埋佢哋會話等我嚟啊，即係等我嚟幫你頂啊，咁我覺得好窩心嘅其實。